这几年生活起伏不定，我们继续前行，但地球上有一班人想继续生活，却依然正待紧改变一刻。缺水居民对净水渴求未曾止息，有我们不断支持，才可以令净水川流不息，成就缺水居民更多未来。 Support must go on。